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承接上一集嘅内容，继续为大家介绍任姐任剑辉女士嘅生平。任剑辉与方艳芬合作拍摄的电影包括有一《点错鸳鸯谱》1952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周昆凌、伊秋水合演；二《芬芳艳史》1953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周昆凌、张活游合演；三《金玉满华堂》1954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胡枫、江一凡合演；四《一枝红艳露迎香》文初1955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梁醒波、陈锦棠合演；五《七世姻缘》1955年，新马师曾、方艳芬、任剑辉、白雪仙合演；六《后窗》1955年，张英合演；七《春灯雨线》1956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王千岁、苏少棠合演；八《大地回春》1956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江一凡、朱丹合演；九《小白菜情困杨乃武》1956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欧阳剑、林娇合演；十《早知当初我唔嫁》1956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胡枫、朱丹合演；十一《富贵花开艳阳红》1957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梁醒波合演；十二《洛神》1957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麦炳荣、半日安合演；十三《彩凤喜迎春》1958年，任剑辉、方艳芬、陈好求、邓寄陈合演；十四《火网凡宫14年》1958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麦炳荣、李海泉合演；十五《一年一度燕归来》1958年，任剑辉、方艳芬、苏少棠、半日安合演；十六《梁祝恨史》1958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靓次伯、陈好求合演；十七《玉堂春》1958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李香琴、许英秀合演；十八《香消十二美人楼》1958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陈锦棠、谭善红合演；十九《十二金钗戏状元》1959年，新马师曾、方艳芬、任剑辉、梁醒波合演；二十《鸳鸯福禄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半日安、谭善红合演；二十一《含笑饮砒霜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谭善红合演；二十二《六月雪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半日安、刘克宣合演；二十三《冤枉相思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半日安、任冰儿合演；二十四《一枝红艳露迎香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麦炳荣、凤凰女合演；二十五《春灯与善恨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黄鹤星、任冰儿合演；二十六《汉武帝梦会为夫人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半日安、林家星合演；二十七《万里琵琶关外月》1959年，方艳芬、任剑辉、林家星、谭善红合演；二十八《大城七彩片大集会》1963年，任剑辉、方艳芬、新马仔、吴君丽合演；二十九《芬芳香艳喜迎春》1963年，任剑辉、方艳芬合演。
各位关于任姐、任剑辉的生平，同埋佢唱过的曲目、拍过的电影同故事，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。喺下一集，我哋会继续讲述任姐的生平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唔好错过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以作为对我哋嘅支持同鼓励。同时，请记得揿埋订阅旁边个啷啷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